讲俗语，说俗语，俗语说不尽。今日要讲的俗语是“旧仇食新仇”，这意思是老犯人欺负新的犯人，老兵欺负新兵。部队内面真正发生老兵欺负新兵的事件，为过演变成无法度弥补的遗憾。现代有真侪少年人，伊无法度忍受被人欺负，依照星座专家的研究，无爱看人面色的星座白羊座，伊这款星座的人自我意识真强，基本上以自我为中心，优先考虑家己的感受，未遐简单互本身受委屈，无想要看别人的面色做代志。若射手座的人呢，做代志追求自在，伊无爱互人束缚，若是有人勉强伊，一般嘛袂吞忍。狮子座的人真有自信而且独立，爱掌控一切感觉，伊家己就是家己的主人，比较较无可能理手。当然，每一个星座有无同款的特质，当作参考就好，莫伤认真。今日讲的俗语是“旧仇食新仇”。